清洗一下就好了。真的吗？他手已经坏掉了呀！你不要口水喷进去了，离开远一点。就这个地方吗？挡一张纸在这里说话。你先用手去碰它一下，它就有那个裂纹了。摔的呀！可恶！那如果去拿去直接狡辩，还狡辩不出来。那肯定狡辩不出来呀。还有钱。他为什么跟你说主板烧掉了呢？就打开看就知道了。我都没碰过水，他一定要说我主板烧掉。要轻一点哥。它有卡口的。然后他说这里。哦，是有一点。怎么跟掉进了口水一样？对呀，好恶心啊！怎么掉进去了？坏掉了呀！你不要口水喷进去了，离开远一点。就这个地方吗？挡一张纸在这里说话。那这边就是擦一下就好了嘛，就换一个平面的吗？整体比较脏，清洗一下就好了，没有什么其他问题。翻过来会不会零件都掉下来？抖一抖。就换个屏幕就好了，其他没问题。主板都没问题。没问题。对呀。我靠！哥，你们这边修的话有多少天的保障呢3个月，90天。你修平嘛，你正常主板没问题的呀。没问题，那我还能用。你只是被他们说的严重了，就是那个西湖直营店了。对呀。就很大的一个玻璃房那里。对呀。有没有人从那边过来？多了去了。我是小红书过来的，开始看小红书，边看边哭了过来。没什么太大问题。花我1万块钱，伤心死我了。生活费被用了。来吧，开始吧。开始吧。哦，我等你答复呢。哦，等我拿去。来，开始吧。开始吧。那你就是从湖州过来的？对啊。把这个胶的话拆掉以后的话，屏幕就可以拿出来了。要不你来参与维修？我们拿着这个胶跑就好了，慢一点就好了，斜着的，这个屏幕就打开了。给你看一下裂纹啊，看到了吧？全台。对。这也不知道是湖州来的3个妹妹不够犀利的吗？你再大声点说。跟你说，湖州来的3个大美女，把你的筋都飞开了。哇，这就开机了。嗯。哎呀。好了呀。不好的感觉，我喜欢这个东西。我是卖新打电话的，确实，我觉得就开始看。哦。太快了，还这么多张。